心灵晚岛，忙碌了一天，此刻你需要心灵的休息与沉淀。心灵晚岛是你心灵的加油站，为你加油，为你充电。来自小甜甜布兰妮的 Heart， 送给正在收听心灵晚岛的朋友。我是佳佳，陪伴你在空中的好朋友。别忘了，如果你对心灵晚岛这个节目有任何想法、建议，甚至想和佳佳说的话，都欢迎你随时透过心灵晚岛的 Facebook 线上留言给佳佳哦。今天要来到我们有声部落格的单元，盼望透过不同人的声音传达，能够让心灵晚岛的节目更有趣、更丰富。那么佳佳呢，也再次诚挚的邀请正在收听心灵晚岛的朋友，如果你也是一个喜爱写部落格的人，欢迎你上到心灵晚岛的 Facebook 上与我分享你的部落格文章。佳佳会从心灵晚岛听友们分享的文章中挑选几篇，并在寒暑假期间邀请你来台北的录音室录制属于你的有声部落格，并制作成 CD 送给你。除此之外呢，受邀来录音的朋友也会有机会在心灵晚岛的节目中听到你的有声部落格哦。欢迎有兴趣的你至心灵晚岛，心是爱心的心，心灵的灵，晚上的晚，祷告的祷，心灵晚岛，使用 inbox 的方式寄文章给我，并注明你的姓名、就读科系、联络电话和电子邮件哦。请记得注明你的姓名、就读科系、联络电话和电子邮件哦。好，说到这呢，我们就要来听听来自一位就读中文创作教育学系的 Momo 所写的《心的笑》。今天刘咪咪教授从师大抓了一群初级华文班的外国人来，让师资班的学生分组试教。话说咪咪还不是最好笑的名字，今天点名的时候居然点到某一个学生，他的名字叫黄金汉。黄金汉，哈哈，我不想嘲笑他，你会不会一辈子单身啊，黄金单身汉。下课后，那些外国人在门口站了很久，我走进走出，礼貌性对他们一笑，说声辛苦了。结果叽里呱啦叽里呱啦，莫名其妙就聊了起来，真有趣。我试着放慢语调，一字一句咬清楚，找出我能代换的最简单的华文词汇，加上比手画脚，还不错，我们相谈甚欢。华语文中心本来就缺工读生了，加上明天是结业考，我除了要做惯例的教室行政，还要准备98个学生的讲义、考卷、名牌、便当的荤素调查等，忙翻天。从早上8点工作到晚上6点，整整10个小时，真的累昏了。
一下班马上就冲到教会。不过聚会已经开始了一个小时，讲到只剩下了一半，连奉献都错过了。我觉得脚好酸，头晕晕的，但不晓得为什么，我是很困的进去，却笑着出来。明明只是寻常的聚会，没有什么特别的主题，也没有特别的讲员，什么事也没有，但里面莫名的开心，仿佛单单能认识上帝这件事就足以令我笑个不停。回家的路上，一面骑脚踏车一面唱歌，停在红灯的路口，隔壁有另外一个骑单车的妈妈，前座放了一个看起来一岁多的小宝宝，黑色的眼珠子晶亮晶亮，我朝他灿烂的一笑，小宝宝乐乐的笑开了。绿灯亮，宝宝越来越远，突然在妈妈的手背下探出了一张小小的脸，我看到一只小小的手努力的伸出来朝我挥啊挥啊。我的心有一张嘴，他咧开了笑。听完默默所写的这篇部落格文章，在这当中最让佳佳喜欢的一句就是最后默默写说，我的心有一张嘴，它裂开了笑。亲爱的朋友，你是否有这样的经验呢？前一阵子佳佳因为工作量忽然增加，一时还无法适应得很好，所以呢每天都感觉好疲惫哦。还记得有一天清晨，当佳佳起床准备要祷告读经时，突然发现我的桌子上放了一只派大星玩偶，而且仔细一瞧，这只派大星玩偶的肚脐上还贴了一张小纸条，上头写着，你喜欢我吗？亲爱的朋友，你知道吗？就因着这短短的五个字，佳佳的心笑了。原来啊，是我贴心的妹妹特别为我预备，要来为我加油打气的。其实在当下呢，佳佳不仅仅是会心一笑，看着还在一旁睡一觉的妹妹，我的心也暖暖的，心里还想着比起派大星玩偶，我比较喜欢的是妹妹呢。生活中呢，难免会面对一些难处和挑战，但感谢上帝，他是那位随时帮助我们的神，也是那位赐给我们喜乐全源的上帝。盼望朋友你也能在生活中享受心的笑所带来的温馨和幸福哦。今晚的节目进行到这也接近尾声了，最后就要在这首由 Dom Owen 所演唱的 God is good all the time 的歌曲中向你道声晚安了，愿上帝祝福你有一个平安宁静的夜晚，我们就明晚同一时间空中再见咯。Light will shine. God is good. Yes, God is good all the time. That's right. Let's. If you're walking through the valley, there are shadows all around. Do not fear. He will guide you. He will keep you safe and sound. He has promised to never leave you or forsake you, and his word is true. God is good all the time. He put a song of praise in this heart of mine. God is good all the time. Xin Ling Wan Dao, 祝福你
天天经历神，步步与主同行。